李观众，每年我们都有一座肺部的 X 光片，这张的 X 光片看起来好像没问题，但是大有问题，因为经过了低剂量的电脑断层，发现它有一个2.7公分的肺腺癌。低剂量断的断层跟一般的电脑断层，还有显影剂乃至于 X 光片有什么差别呢？跟着我一块去了解了。那这一套就是我们最新型的超高速电脑断层。大家都以为说，是不是照 X 光就可以提早诊断肺癌？其实不是这样。等到说我们呼吸会喘、骨头酸痛，好，那这个时候去看医生都是第四期。可以呼吸。在国际上已经做过很多的研究，证实说照 X 光对于早期肺癌的侦测是没有用的。啊，对。那我们现在还每年都在照呢。是啊。所以目前国际上证实说，唯一可以早期侦测肺癌，而且减少死亡率的，就只有低剂量电脑断层。X 光还是有它的功能，好，譬如说，如果是肿瘤已经2-3公分以上，还是可以照得出来。不过我们希望现在肺癌的筛检可以减少到2公分以下，甚至于1公分以内的肺癌就可以侦测。如果有一些必须要打显影剂来做电脑断层的人。它的好处是让我们的肿瘤看得非常的清楚，甚至于说万一有淋巴结的转移或是肝脏的转移，都可以看得非常的清楚。不过它的缺点是，好，辐射剂量高，当病人肾功能不好的时候，那打显影剂就有可能造成肾脏衰竭。各位观众，短短的几秒钟，我的肺部检查就已经完成了。低剂量电脑断层，小到0.3公分以上的结节都能够被检查出来。对，所以我们鼓励我们的民众应该要提早检查，及早治疗，才能保障我们肺部的健康。